喂，这里怎么有一大鱼？今晚要不用买菜了？哎，大饼，哎，大饼，你去哪里啊？回家。丢回什么家？刚刚又搞了一条靓货啊！哦呦，哪里来的这条靓小货？河里面抓的。这河里面有这么大的鱼啊？是啊，不知道哪个鱼塘流出来的。哦，那赶紧回去搞啊！等一下这个鱼怎么弄？搞个鱼生吧。凉拌鱼生是吧？啊，好，可以，快点回去啊！好嗯。大北弟，哎拿鱼回去搞一下，哎，好嘞，我去弄点白菜。好嘞。把鱼搞里头，洗干净。把它吊起来，放血。清洗配菜，搞定。少吃柠檬梗，卷起来，切丝。呢種魚。哦，骨頭爆啦！像綠色嘅。烏係咪？鱼刺去掉。腌制鱼骨，放入姜丝、盐、白糖、生粉、鸡精，放入生抽，用手抓拌均匀。热锅冷油，放入鱼肉，烫10秒鱼皮，把鱼肉切成厚厚的薄片。热锅冷油，倒入鱼骨，煎至两面金黄，金黄色捞出，装盘。热锅冷油，倒入辣椒、姜丝、蒜头，翻炒起下，把鱼片搞里头，翻炒10秒即可。起锅装盘，放入配菜，花生碎，大功告成。大饼开吃喽！来了。可以。高帮脆，搞一个香。